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黑爱分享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搜索引擎的一个网站，它叫 Firegame Finder， 它是一个全面搜索引擎的一个网站，它汇集了最广泛的信息查找工具，它可以在这个页面上任意切换不同的搜索引擎，内容非常全面。它包含搜索引擎、百科全书、图书馆、社交媒体，各种各样的图书，还有这个图书包含就是说亚洲的、欧洲的一些图书的一些网站，这里面都可以找到，包括一些付费的一个数据库、杂志文章。付费的文档，这里都有罗列。然后它是一个我们来试一下，就是比如说如何正确使用 DeepSeek， 它搜索，它这个搜索了之后出来的就是说是每一个网站的一个解读，然后它是没有广告的，就是不像我们那个比如说我使用百度搜索，它前面第一页或者第二页基本上出现的都是一些广告的一些网站，点进去没什么作用。然后这个它是特别实用的，就是点进去就是一些问题的一些解答，这还是比较方便的。然后这个而且它这里是可以搜索引擎是可以不停自行的进行切换。这个比如说我随便找一个，点了之后它就会切换过去，而是它是一个完全没有广告，然后它包含视频、图像、音乐、群组一些搜索。它这里面都有罗列，大家可以收藏使用，这个还是比较方便的。首先它是可以给我们过滤掉大部分的一些广告，特别实用。虽然它这个网站做的不是特别的那个美观，但是非常实用，推荐给大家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谢谢大家。